欢迎收看美眉浓语浓气。大家可能会觉得世界上最小的国家是梵蒂冈，其实不然，在美国境内有个名为摩洛西亚的国家。摩洛西亚在西班牙语的意思是小块岩石的山丘，位于美国内华达州的一片沙漠地带，被美国国土环绕在内部。它成立于1977年，面积只有0.025平方公里，比梵蒂冈足足小了许多，堪称是世界第一小国。而这一点领土起初人口才不过6人，现在总人口仅为32人。虽然是小国，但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它不但拥有独立的宪法，还拥有自己的货币、海军、邮政、电信局等等。不过号称海军也只不过是3条充气筏子而已。之前还想成立空军，无奈和自己的国土太小，只能放弃。摩洛西亚因为国土实在过于狭小，所以不接受外来移民。他们还树立了摩洛西亚和美国的界牌，但入关者必须要通过正常手续办理签证，美国人民也不例外。而这里的游客幸运可以遇到总统凯文·鲍格亲自为你做导游。整个国内的路标都是总统亲手建造，也是够忙的。不过令人难以置信的是，这个小国还是第一届微型国家奥林匹克的承办者。好了，本期的节目到这里就结束了，喜欢的请点击关注我们，我们下期再见。